题英才而秒变温柔。陈小春最想问，为何这么爱我这对夫妻，到底为何结婚这么久还能这样放闪放不停的，旁人都快被爱心泡泡融化了呢。男星陈小春近来带着爱子 Jasper 小小春上综艺节目《爸爸去哪儿》，父子情深互动引发关注。而他受访时也大方坦诚，自己上节目刚开始对儿子太凶，惹怒太座，太太英彩儿边喊节目都快抓狂。陈小春连续三次重复一边看一边骂，他一边看一边骂，他一边看一边骂。只是一提到老婆，陈小春硬汉形象就会破功。原本一开始接受快问快答，他有时还会臭脸反呛关你什么事，但只要一聊到英彩儿，陈小春脸就会立刻变柔和。被问到如果要再制作节目，你问题问老婆该问啥，陈小春还娇羞却有点得意问，问为什么这么爱陈小春，公开透过节目放闪，几乎闪瞎众网友杨幂鬼马扮蜡像整蛊游客。杨幂早前为自己的蜡像揭幕，她穿上紫色的晚装裙现身北京杜莎夫人蜡像馆，鬼马的她索性扮成蜡像，静待粉丝前来合照。他摆好俯视静止下来，有粉丝经过看到他即赞叹哇，好像窝。粉丝兴奋站在杨幂蜡像旁喝影时，杨幂突然举起 V 字手势，令粉丝又惊又喜，提英才而秒变温柔。陈小春最想问，为何这么爱我这对夫妻，到底为何结婚这么久还能这样放闪放不停的，旁人都快被爱心泡泡融化了呢。男星陈小春近来带着爱子 Jasper 小小春上综艺节目《爸爸去哪儿》，父子情深互动引发关注。而他受访时也大方坦诚，自己上节目刚开始对儿子太凶，惹怒太座，太太英彩儿边喊节目都快抓狂。陈小春连续三次重复一边看一边骂，他一边看一边骂，他一边看一边骂。只是一提到老婆，陈小春硬汉形象就会破功。原本一开始接受快问快答，他有时还会臭脸反呛关你什么事，但只要一聊到英彩儿，陈小春脸就会立刻变柔和。被问到如果要再制作节目，你问题问老婆该问啥，陈小春还娇羞却有点得意问，问为什么这么爱陈小春，公开透过节目放闪，几乎闪瞎众网友，传被霍建华搞大赌。杨紫是造谣者台湾女星林心如老公霍建华与内地女星杨紫于2013年合作拍电视剧《战长沙》。近日网上传出谣言，指杨紫当年拍摄该剧期间与霍建华拍拖，更曾经怀孕。杨紫第一时间否认说，造谣的人怎么不去晒死，假的，大家放800个心都散了吧。有网友力称杨紫指事情根本没有任何根据，提英才而秒变温柔。陈小春最想问，为何这么爱我这对夫妻，到底为何结婚这么久还能这样放闪放不停的，旁人都快被爱心泡泡融化了呢。男星陈小春近来带着爱子 Jasper 小小春上综艺节目《爸爸去哪儿》，父子情深互动引发关注。而他受访时也大方坦诚，自己上节目刚开始对儿子太凶，惹怒太座，太太英彩儿边喊节目都快抓狂。陈小春连续三次重复一边看一边骂，他一边看一边骂，他一边看一边骂。只是一提到老婆，陈小春硬汉形象就会破功。原本一开始接受快问快答，他有时还会臭脸反呛关你什么事，但只要一聊到英彩儿，
陈小春练就会立刻变柔和。被问到如果要带制作节目，你问题问老婆该问啥，陈小春还娇羞却有点得意问，问为什么这么爱陈小春，公开透过节目放闪，几乎闪瞎众网友。